大家好，欢迎收看 Agent 创世纪。今天我们来解读发表在《自然》杂志上的一项颠覆性成果。研究团队首次在人类大脑中证实了海马体与前额叶的实时协同机制。通过捕捉清醒状态下的海马体间波涟漪，科学家揭示了人类如何通过神经回放将零散记忆重组为全新的规划序列。这一发现不仅破解了人类进行高级推理的生理奥秘，也为未来 AI 的设计提供了全新的生物学蓝图。这种将记忆碎片重组为全新方案的能力，在认知科学中被称为组合性推理。它的神奇之处在于，人类能用极有限的已知元素，在瞬间规划出从未见过的复杂解法，就像用最基础的乐高积木拼出宏伟的城堡。研究人员指出，在庞大的可能路径中，大脑能实现这种有限手段的无限运用，正是人类智能的卓越之处。要实现这种复杂的组合推理，大脑有两个关键区域在协同工作，一个是位于大脑深处的海马体，它是记忆的深层引擎；另一个是额头部位的内侧前额叶皮层，也就是规划与逻辑的指挥中心。虽然科学界早已知道它们支持规划，但这两个区域在毫秒级别上是如何实时对话的，在此之前一直是一个未解之谜。为了打破这一技术壁垒，研究团队采用了高精度的颅内脑电图，也就是 IEEG 技术。相比于空间分辨率不足的功能磁共振以及时间分辨率受限的脑磁图， IEEG 能够直接通过直径仅 0.8 毫米的深部电极深入人类大脑内部。它完美结合了毫秒级时间精度与精准定位，成为解开海马体与皮层实时通信的唯一钥匙。基于这一技术，研究积累了极其扎实的数据样本。共有28位自愿参与的难治性癫痫患者接受了电极精准植入。在两种乐高式推理任务中，电极涵盖了164个海马体触点和1905个皮层触点。科学家最终在人类大脑中捕捉到了多达1650次独立的间波涟漪事件。如此规模的人类颅内电生理数据，为后续揭秘大脑通信提供了坚实的基础。第一个测试被称为剪影构建范式，患者需要挑战2步走的推理过程。第一步，在 3.5 秒的推理阶段，观察一个发光的复杂剪影，并在大脑中将其拆解为基础模块。第二步，在随后的3秒探测阶段，判断特定的基础模块是否属于该剪影。规则包含了矩形垂直堆叠的上下关系，以及水平并排的左右关系。这强迫大脑瞬间完成从视觉到空间逻辑的转换。测试的行为学数据清晰展示了患者在学习中的进化。随着任务从第一阶段推进到第3阶段，患者的准确率显著提高，反应时间也大幅缩短。更关键的是，代表复合结构的红线，其反应时间始终高于代表单一元素的蓝线，准确率则相对更低。这种显著的复杂度成本证明大脑在解题时确实进行了深度的组合计算，而非简单的图像记忆。在大脑内部其实并行运行着2套操作系统。第一套是视觉感知皮层，采用感知性表征，它只关心画面里有什么，把不同的排列组合看作是等价的像素相加。而第二套则是以内侧前额叶 MPFC 为代表的高级皮层，采用组合性表征，它使用独特的剪影代数，不仅能识别基础积木，还能编码它们之间的3维空间关系。这正是人类能够举一反三的逻辑根源。高频宽带电生理数据为这一分工提供了铁证。在推理任务的中后期，也就是2000到2590毫秒区间，被内侧前额叶 DMPFC 的电信号出现了明显的相似度峰值，专门用于编码模块间的组合性结构。相反，视觉皮层的相似度分析曲线在此期间极其平直，它只关注像素重叠等低级视觉特征。这证实 DMPFC 才是大脑中真正的逻辑引擎。有了前额叶的逻辑引擎，大脑还需要一个火花塞来点火，这就是海马体间波涟漪。它是一种在80到140赫兹之间高频且短暂的神经元同步放电。在传统神经科学中，人们认为涟漪只在动物睡眠时发生，用于巩固旧记忆。但这一次，研究团队颠覆了常识，在患者清醒并进行高级推理的瞬间，清晰地捕获到了这一高能量的电信号。捕捉到的涟漪信号不仅是电活动，还直接关系到认知表现。对比数据表明，在思考阶段，海马体的涟漪发生率显著高于作答阶段。更有利的是，思考时涟漪的爆发频率与后续反应时间呈明显的负相关。
涟漪爆发的越密集，患者在接下来的答题中反应速度就越快。这一因果关联证明了涟漪在直接驱动高效的在线认知规划，更进一步的深入分析，揭示了信息传输的真正载体。通过对比相似度差异柱状图可以发现，在需要逻辑重组的组合性任务中，涟漪发生率指标呈现显著的正向关系，而海马体的平均高频活动指标反而是负值。在简单的感知性任务中，两者则都接近于零，这精准地证明了海马体单纯的整体活跃并不能表征逻辑结构，只有瞬间爆发的间波涟漪才是高维度逻辑代码的真正推手。有了高维度的逻辑代码，海马体是如何将它传递给前额叶的？答案就藏在涟漪窗口中。时间对齐的波形图显示，在海马体涟漪爆发的瞬间，前额叶 MPFC 区域也同步出现了能量波峰。在前后约250毫秒的黄金窗口内， MPFC 的神经活动被大幅重置，精准切换到了组合性表征模式，而在该窗口之外，这种逻辑编码效应完全消失。这表明海马体在这一瞬间刷新并指挥了皮层。为了搞清涟漪中传递的具体内容，研究团队设计了第二个实验任务。他们引入了带有独特纹理的2×2积木块，积木被分为始终存在的固定青色积木、需要推断存在的紫色点状积木，以及不属于该结构的缺失红色条纹积木。通过让患者推断缺失的部分，研究团队能够区分不同积木在脑中的表征，从而成功追踪大脑在规划时调用这些记忆碎片的具体逻辑顺序。有了这一任务设计，接下来的关键是读出大脑的思维。研究人员在患者的皮层区域训练了一个 AI 分类器，训练时特意排除了海马体电极，以避免数据污染。结果显示，当患者在脑中想象不同纹理的积木时， AI 解码器能精准识别其电信号解码准确率的峰值出现在刺激后170毫秒。这为我们提供了一本阅读神经回放的字典。有了这本字典，科学家终于看清了大脑的秘密武器，那就是神经回放。在面对未知难题时，大脑不会盲目猜测，而是以大约70毫秒的时间滞后，依次快速激活已知积木的神经表征。这就好比一个高效的脑内模拟器，在物理行动开始之前，大脑已经提前将不同的拼凑方案快速演练了一遍，从而选出最优解。这套脑内模拟系统的运行离不开一个终极拼图。实验数据表明，神经回放并非随机产生，而是高度依附于海马体的间波涟漪，这就形成了一个3层协作结构。底层由海马体发出涟漪，中层随即触发已知积木依次激活的神经回放。数据证实，这种与涟漪高度对齐的神经回放越强，患者后续的答题速度就越快。涟漪提供了舞台，而回放则在舞台上完成了快速推理。这一过程背后的因果关系通过要素关系三角形得到了有力证实。在涟漪期间，强烈的神经回放会直接触发前额叶 MPFC 高频活动的激增，这在统计学上极其显著。随后 MPFC 的电活动激增又直接导致了患者行为反应时间的缩短，而在整个链条中，视觉皮层完全没有发挥作用。这证明正是海马体与 MPFC 的高度协同，将底层的记忆碎片重组为了可以直接指导行为的逻辑图谱。这一因果链条的发现带来了一场神经科学领域的范式转移。长期以来，教科书里都把海马体间波涟漪定义为夜晚睡眠时巩固记忆的离线后台程序，就像把数据写入硬盘。而这项研究首次在人类身上证实，涟漪更是一个极其活跃的清醒在线规划引擎。它通过动态重置皮层表征，让我们能在清醒时实时思考，解决前所未见的新难题。不过，大脑海马体与前额叶的这种握手并不是越强越好。从耦合强度的仪表盘上可以看出，指针只有停在中间的最适区域，大脑才能高效进行逻辑规划。如果耦合度过低，大脑将无法有效规划，而如果耦合度过高，则会导致思维僵化。解决拼乐高这种逻辑问题确实需要强耦合，但如果要进行发散性的创造力活动，往往需要适度削弱这种既定图谱的束缚。这项突破性成果也指明了未来的研究方向和通用人工智能的发展路径。下一步，科学家将从纯空间的乐高推理迈向更复杂的语义组合推理，计划通过微电极阵列来解码抽象概念。
例如解决法国加上德国减去巴黎等于柏林这样的高级逻辑问题。理解了大脑如何通过涟漪与回放实现有限手段的无限运用，将为当前 AI 突破逻辑泛化瓶颈，构建更先进的人工智能架构，提供极具价值的生物学蓝图。回顾整项研究，人类智能的奥秘可以归纳为精妙的3层核心架构。首先是思想的语言，前额叶 MPFC 使用组合性表征而非单纯感知，以此精准刻画逻辑关系。其次是指挥家，海马体通过高频间波涟漪信号，在毫秒间协调并刷新皮层的认知图谱。最后是模拟引擎，在涟漪的窗口期内，大脑通过神经回放快速演练排列组合。正是这3者的完美咬合，让我们在未知的状态空间中精准导航。在未来的类脑研究中，探索这3层架构的毫秒级协同，将是揭开人类智能终极奥秘的关键。